我的麦克风到了。心如风化，所以呢，为一个天道，为一个本道，我看呢，若无你头毛这边的五颜六色，就是像他说的，哪档事哦，这一天拢背起。哦。啊，那方面讲起先写就对，咱无法去理解那是啥，已经天长呢，哦，但是从这条挖出来了哦。我怕是也会来参与，不过呢，半暝啊，起来上洗手间，我怕差不多，我应该都听，啊那无，我下个去看一两点钟的册，哦，看一两点钟会看的，看一两点钟，我是感觉讲那个效果会比较好，因为看无多，但是用心去来体会，哦。
好的精力来配合。但我要自己找到的要钱。他不会。他不会。好，我们看了这一首歌以后，已经过去真正感受真深。所以今仔日咱武汉呢，因为主要阿伯写的，所以武汉呢，就单单是来过一个名，遗忘错。这是武汉的心声啦。那么呢，前礼拜咱武汉有出来，啊，今天班咱有听到咱三个领袖在讲今天班的头前这个所在，咱好想哎。那个刘作光真的做不完，他也是伫头前。啊，伫头前呢，互咱两种心情，一种庆幸讲，哎，啊，伫头前尔，我会使搁开始学哦。这是第一个想法。另外一个想法，啊，学只久搁伫头前，啊，到底头的迄段时间是有学着啥物？真的在落雪的心里是足侪个问号，到底这段时间是有学着啥物？所以呢，互相呢，因为这两个，这两个问题一直伫我的脑海内底，所以我们现在，咱就对玉座观经的迄边啊，咱开始学这个说。其实我往当面来一看，看到咱五座交六座两个一搭一文的印画，咱好些感受到。你看咱玉座，伊来到遐，五座解问看，伊要来用啥？伊第一句话，报告伊对对来了后，然后要做啥物代志，来遮要用啥？他很坚决地告诉五座，伊是为求作物，不求利润。那么呢，这哪里伊上了解阮上班的人在讲，就是讲志向很坚定，对自己。有期许，而且有明确的目标。但是，因为一听到因公听了其实伊已经是开花啊，变形啊，伊是要来做一个印证。所以，伊把这个五座回到安内时阵，五座呢又惊又喜，就亲像我呐，揣到一卡卡大卡，另一个我哦。听到伊有兴趣的时阵，咱是看了才会欢喜，一定会欢喜。所以呢，后壁呢，也就是讲，咱五座交六座在讲这话的时阵呢，伊搁解讲，你搁较巧的人，较巧的人搁烦啊，啊你是用啥物方法来做？你看伊，甲伊回答的，咱平常咱就拢有讲过，讲虽人虽有人包，但是咱要有心，我无人也是阮啊。虽然你较妙的人，亲像花旦会较好嘛，伊的外表真有可能看起，叫咱一般较这边的北方的人吼较白，面子是咱见嘛，所以呢，真有可能是无解。所以讲，有啥物呢？较妙的心，甲有微笑的心，虽然无无解，但是呢，就是咧讲起外表看起，但是呢，其实敢有啥物差别？或许一直伫遮体会。后来，我是发现这讲，哇，原来伊是咧讲佛性是经典，并无人把之分，并无富贵之分，嘛无因为你较悬就较济，还是你较少的，你较细汉就较少，所以伊都拢是经典的。那么呢，伫个遮，咱第一个感觉。就是讲，他在强调国性是平等的。那么，咱下面学下，互咱看这个物件。这物件呢，是这个是啥？金的做的，的地瓜。这个是金的做的喇叭。再来，这只是我改当作金的做的地。就是咱的存钱筒。那么呢，这只嘛是金边做的招财猫，对啦。这就是当年的，那么各位亲戚，咱古人有这样物件，
伊个胸腔敢有小夹？哦。伊个胸腔是无夹个啊，有喇叭有杯啊。对外表看起来，对这个相来看起来，伊是无夹个，哦，伊是无夹个。所以呢，但是对伊个本质内底，大家看起来，伊是小夹个。所以呢，才敢有一句话甲咱讲，佛有甲咱讲一句话。伊讲以金作器，器器皆金，用金金的物件来做这物件的礼物，对向上看，它是不一，是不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对这个体上来看起来，哈、啊，对伊的本质上来看起来，伊是无二。哦，无二呢，啊，就是咧讲伊讲无异，就是讲没有。咱即回有着宝贵的大德来开报告，咱拢是想讲咧怎，咱是不二法门。其实不二法门，如果是二，就会有对待。因此呢，咱的不二法门啊，就是咧甲咱讲，即句就是咧印证，起来做辅佐，咱的啥世尊咱的教众所讲的。南无南无之尊，不是波罗南无之尊，这一定是平等的，是一，哦，不是二，哦，所以呢，咱直接去解看，万法啊，就是一切法为心所现。那么呢，咱这个心，咱这个心如果若是无起了任何的作用，伊是心如自性，如如不动。如果咱的心若是有起了作用，就变成性。哦，变成是因为那色内底着有掺杂着咱的意念，着有妄想分别执着，哦，着有妄想分别执着，所以直接来看嘿，心交色也是一哦，不是二哦，哦，我是同款的物件哦，哦，因此呢，我怕直接来想，如果呢，心交色，那是。拢同款的物件，咱我请问咱，咱时常咧讲玉金对玉瓶，那么三十六有色，六三十八，所以这叫做十倍的。那么请问，其实金玉金是咱的器官呢？它没有好与坏，去讲到玉瓶，接触到玉瓶，到这拢都无代志。因为玉瓶，只要你无甲伊生心，就袂生出分别心出来。咱何况你一个，咱何况如果去花头市啊咧说，看到足济衫，但是我无生心，我敢会转来，敢会接触到恁领衫内底转来伊个迄个物件？袂。哦，所以呢，因交定本来到遮拢无问题，但是呢，到色也就是讲你有起心动念，因此你的这个色就会产生啊好坏妄想分别执着。尤其是咱玉祖呢、大师呢，有甲咱讲一句话：有莫做即心，万项代志如果若是有加上我这个自我。入去内内面，拢总会偏去，哦，拢总会偏去。所以呢，咱来讲安那，讲如果咱也是会当安那到遮，拢还会当保持啥，如如不动，尤其是咱无起心动念，那安尼到遮的时阵，咱拢是真如自性，菩提在做主哦，哦，菩提在做主哦，唔通听着紧紧。就一定讲甲拖累我来个，没有，哦，没有。所以呢，咱哦，何况呢，伊个讲功能个小故事，功能个小故事呢，也着是背后来分析上，咱过去何况听着一句话，拢伫遐解不开，啥物话？着是咧甲伊讲烦恼即个。菩提即烦恼，
这两句话，互咱吼一直伫遐等咧过。但是呢，过去咧遐甚至可能有江苏较内吼在讲，咱恐怕有长久还是无听到。所以呢，互咱一直这段时间伫遮等这个这两句话伫遐等咧过。但是到最近呢，互咱有小看的一点仔体吼，因为咱互咱先讲一个小故事。讲来，水果如果若青青翻来食，生爱甜诶，生诶。那么经过一段时间，吼、哦、时间过来，佮交太阳啊、风啊，即个安怎，互伊较新鲜了后，恁翻来食是甜诶，生诶。甜诶，甜。那么即甜诶伫对来，甜诶伫对来。加加要有加值才会甜啊。还有价值才会甜。甜的嘛是对生的来的呢。刚讲你有把迄生的物件抽掉，甲错付新的入，你着甜的入嘛。所以呢，烦恼即菩提，菩萨亲身来体会讲，啊，若安尼摕到同一项物件，但是生的嘛是伫即内底，经过时间了后，伊变甜的，迄物件是无变的啊。啊，即个听较白清楚，再来听一下。海水交海浪，海水跟海浪，海浪是安怎？会有海浪？有动力。拄着风浪，即就是怪啦。因此呢，伊加起即个海浪，互你改正，伊就是海浪。请问海浪敢是水？是。海浪嘛是水啊。哦，所以呢，因本来就是同一项物件呢，同一项物件，所以呢，烦恼交啥交菩提，本来就是同一样东西而已。哦，所以才甲你讲，善念若灭的时阵呢，是众生啊；恶念若加的时阵，当下起的时阵，就是佛菩萨啊，就是诸佛诸圣啊。哦，所以呢，其实他们都在讲同样的东西，因此才会让咱无恶王。如果你要把它落在两项是无同的物件，那安尼你是无法度人见性，真的是没办法见性。哦，啊无见性，就无法度成佛。哦，所以呢，你要讲呢，啊就是要讲讲。佛法的体悟是这样，然后后边个一句，菩提即烦恼，即句是头前了，啊后边一句菩提即烦恼，你要安怎解串呢？我唔捌听过别人一直咧把佛法解说这两句啦，吼，可能有班人讲差不较少，但是后来我是会来推想，来想。菩提的即烦恼，也就是如果咱无法比一个，咱真正有一条溪足大条，你伫即个左岸，要到右岸，伊要过即个溪，当然有来风险啦，但是咱第一上过来会有点的，有够的吼，有厉害。啊，无够，无够的，会爱叫啥？第一定爱叫啥？叫做嘛，叫白啊。哦，那么呢，靠着这船，靠着这只船，也就是亲像咱现出世大家咧行，靠这物件要互咱提升地位啊。在这个当中，一定会拄到真侪代志，总有一处啊，喉咙啊，拢总会。但是等到咱退到彼岸的时阵，你唔通把这只船搁压条的呢？你把这只船搁压条，因为你彼岸的时阵，你已经安怎？已经大家已经变形了。如果你搁上那个某某，这只船真好吼。如果我若无压的，等一下去到遐，唔知佫会拄着歹啊，会佫拄着坑的。嗯。你无甲伊讲哈，那安尼呢？你后壁同款，无放下，
你就是有执着，你就是有挂碍。那安尼的话，你是不是又搁倒转来地上，你众生啊，你凡夫啊呢？但是本来是应该互你度过去的因果啊，不过呢，因为你的一点的执着无办，所以你又搁倒转来地众生的心态，凡夫的心态。所以这是无法哦，家己慢慢啊体悟，啊唔知影怎对，等一下甲有机会甲互咱处理去，哦去甲咱处理。那么来，各位浅浅，咱看这是顺心较好啊，逆心较好。你爱顺心啊，爱逆心？啊？逆心，这个唔够辛苦。啊，你讲好对了。来，顺心，啥物叫做顺心？顺心呢，也就是随着时代潮流，随着过去的一切在走，也就是随波逐浪，随波逐浪，到尾啊，到大海去，到尾到大海去哦。所以顺心呢，来讲。顺心吃亏啦，因为你爱过来轮回，你无想要改变啊？那么恁过去坐伫这个安怎轮回这么侪万年啊？你要搁顺着这来行，你到尾啊追大海去的时阵，啊大海海水是安怎？拄着阳光啊，水蒸气蒸发。啊，去就变乌云，拄着气流落来又搁变乌，啊来又流落来，啊，毋是直接循环吗？所以顺心即句是好重要。那么逆心呢？即是因为伊会晓通个倒转乾坤。咱直接讲一下，可能有咱大家拢知影哦，啊，凡是人毋知影，印度有一条恒河，印度迄条恒河吼。是印度的一挂诶，小书因要收着，包括咱世尊，迄阵嘛安尼吼，伫要看家己有法度收一段时间，有法度能达到究竟无？因是用金器吼，安怎家己放落伫银河内底，看即块碗、即块铁箍、鞋啊碗，伊是顺流还是逆流？如果若顺流，伊就爱家己知影怎好讲，伊收袂收讲。那逆流会起来，迄个花啊，哇，逆流而上，那它是可以修成正果。所以咱世尊当初是，就是拄啊好牧羊女捧一罐牛奶去互伊食，互伊啉，啉下了后，伊怎啊家己讲，伊这个物件敢会当喝？伊讲会使，结果怎啊带去伫银河的边啊？把迄块碗甲放落落地上落来底，真的上头啊是安怎，一直要流去，一直要流去，但是到尾啊，搁倒转转来，所以呢，表示伊也要修行这个。那么，即使这是一种诶什么啊？吼，当然是传说，但是嘛是在甲咱体会。所以第一只呾甲咱讲，热心之心，就是希望咱会当倒转乾坤，哦。当然，咱看后壁即个，咱普通呢，即个卦象，哦，为人讲读易经读到尾啊，咱去观易经啊，哦，啊怎过？其实呢，伊用易经来咧做啥？来咧做探子。伊要甲伊运用伫咱个修行个内底。那么咱家看这个卦象，顶端这三、黄这三个红的，这个呢，搁长的一过到大内，这个叫做天，哦，这个卦象是天。那么三十、哦六十的这个地，这个叫做地。那么呢，天也就是田，哦，啊也就是拿来看家庭的这个名称，也就是夫。啊！伫这个五行内底，伊是属火。那么呢，这个地呢，这个也着属火、属土、属水。那么伫迄只讲呢，也着是咧甲咱讲，
天的来，对了，后天的来的时阵，在这个人世间，伊是是二劫轮回。为什么？因为顶凡这三个叫做气病所苦，我叫所悲，加上魔性甲咱压缩掉的，所以咱根本无多来突破。因此呢，在继续存活，继续存活落去。那么咱就再看哦，这个三个是火，甲咱的身躯的这个器官是相同的哦。我先讲，咱再想，咱的五行，南方大地属火，火哦，这个南方当中属火。西方天神属金，那么北方属水，这属火，这是温，这是心。我来先讲到这，这个是心。各位姐姐，咱的心第一对，咱的心中这个地方就对。你看，这样，这样，这样。你的心不对，你的心就对了。请问？你的心是属火，火伫顶端，你的水伫下底，你的心都是下底。水交火，伫遐只，请问水伫下面，火伫顶端，你只火怎行来滚？会滚袂？袂滚，真正是袂滚的。其实有当时咱若无去家己亲身体悟的话，你就会变成很盲目，真正是很盲目。所以呢，在这个火交水的当中，咱透过来讲，人咧灭心就爱看倒断开。所以咱古早人常咧讲一句话，人讲啊，天地颠倒命啊！哦，人咧灭灭灭灭，囡仔还是咧灭啥货吼？拢查会出来，天地颠倒命，啊，就是要让伊颠倒命。咱早有法度通安怎？来，咱来看看天道病的时阵，我来看这个天道病的时阵，变成安样？一天哦，变成安。那么胃里下底水里顶管，怎样来困嘞？路一定会困，一定是遐会困的。所以呢，啊，就是要甲咱讲啥呢？他讲迄个这个大小，这个叫做天地病。哦，这叫做天地病。啊，那安尼，这个呢叫做地天坎。歹的，那是到极端，会管好的。啊，那么咱今仔日过一个阳分，因为咱过去唔知影，所以咱修行学道，如果咱那是到遮知影，咱大家拢听，知影人死亡，就是一定安怎走进品级海外。咱搁家想看卖哦，过去唔知影人收，就一直是皮。哦，啊，钱就是到了极限，到这我已经都知影啊，所以我来听到了，我嘛知影人咧好开心啊。啊，所以你的极限已经到，我讲的界限已经到啊，就是讲我过去听到的那段时间已经到极限了，我现在已经可以完全得到结果了，所以就变成安怎？所以呢，这一种大家拢做希望讲，否极泰来，否极泰来，一百年已经拢过去啊，好个啦。所以咱大家拢知影，咱要修行。过去，在过去修行的时阵，天台天台地，地台聚会。
会是行走时期吗？喂，那我来讲，咱目前读到的是，因为这个就是咱读过所写的名称，看你是咧看啥物的，你会当家己带进去，唔是固定打一个名称。是无？你是阿咧问问，但是当迄天就是天，地就是地，袂使搁当解说迄啊，即迄啊叫火，迄啊叫水。啊，有即个话，你当解说，迄一个话，咱一个卦，一个卦的卦写。没有，那我来查。当然，你解说是迄啊，但是你啊，当然有要捌一个，大家听会听袂过，听袂过你讲天就是地，你搁要甲解说水，袂合。天就是天，你要甲解说迄是火，嘛袂合。啊，你啊，才拄啊讲用水火用这两句话来解说，唔合。因为你水火比劫，啊，水火比劫，啊，火水比劫，咱迄易经卦就是。就是这两年，这水火就是咧古今的内卦，袂使用天地比较古典。咱我是要甲你讲，其实咱进是，你像咱讲的讲，咱是用伫这两个卦来，就是讲咱进若毋知影人是火的，是水星。那么呢，咱若是知影通好收火的人，这个就是收阴的卦，也就是过去道家咧讲的讲收。所以呢，人生呢，也就是水火相济，就是修炼。所以伊到有法度，通去甲教法去运用。但是呢，咱甲看看迄个卦，头前这三条行的，确实无法看过。后来的咧教入去呢，会再有一个蛮有学到的，一个真，这个在台湾出来啥，他们等咱带伊去教咱。天明呀，头前这三条就是咧指天。没错啦，那不是三表示一啊，三十的是地门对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也就是你讲，咱的易经的卦象就是讲，啊，你看你，这个是易经的，就是天地。但是呢，你咱母，就咱母亲来讲，嘛是地母，嘛是贵标准。哦，所以呢，嘛是乾坤，是安尼看你用在什么所在在做解说。咱无法较拄仔咧讲诶，就是咧讲，因为即个物件，即、這个物件诶时阵，咱预先先摆，咱袂使去落去，安怎？为虾米呢？足侪学着囡仔学到尾啊，伊会怎啊？道场会怎啊足舒服去诶？因为伊真容易拢捌。啊，那么你若无甲带预先先互咱讲话讲学经典诶时阵，第一回就了解意思。第二话，咱就爱进入心情去啊。所以呢，这是一般的什么？一般的咧学这个易经的这个卦象。但是咱卦象的来讲，就是讲咱优先点起来。如果咱若无进入修炼，咱是无法度来倒转乾坤。哦，是无法度倒转乾坤。那么这个叫做天地理的话，这个天地理。那么天地比譬就是无好诶，所以咱变成拢附属伫咧遮，顶悬这三条线，互咱冲袂过，咱拢无当冲过，因为你都毋知影，他要倒转乾坤，他要升天呐，你才有法度当飞天，袂当等。所以呢，也甲别人讲，唯有呢，吼，这呢也就是咱本来诶卦象，水火不济，就是咱古话咧讲，吼，啊，就是过于顶悬。所以这安尼呢，就是来到这个凡间是水深火热，所以了，阿无太讲凡间是一个苦海，吼、哦。那么呢，佛修呢，也就是讲，伊安怎，怎样才能要修炼，要才能到凡间，吼、哦，安尼要到伟大，有所期待。
将个实际上咧，伊修行咧自由，变得刻板单纯。为啥物咱看阿要讲回家来？你来想，安欲做得到无做个心愿？如果伊若是一直足急，即着讲伊是安怎过生日？那安尼，伊走对家己归去，伊个心毋是用啥物？用咱个菩提心个话，用即个色心个话，你看伊当有法传我了去？伊当要食路边菜，伊也好，15年。伊若是坚持到伊是啥，无做个传人，伊我个传人，伊敢无法传人，伊有咱负责无？伊敢要甲传人拍面？所以无法甲伊看看，无做交咱世尊坚持，因为啥物事？伊心情到究竟个，就是因知影烦恼好有下。咱世尊好马上因为凡事第二。即大家拢知影，那么咱欲做呢，好下啥物？过去咱若是拄啊好有工去咧学功夫，像阮迄个时代，若像阮要学修理车啊，学做法啊，学啥货，人讲话讲要去学咱个功夫吼，来去学做师啊，3年4个月块工学就够成就，哦，学人功夫唔放开伊啊。所以你甲看咱欲做去伫无做遐个时阵，伊哭8个月。如果若别人真正是要去学功夫，当伊人阿问我，啊你是有学到多啊？无啦，总叫我扫地啦、抓地啦，叫我弄啥物啦？是干呐出面个？伊家己无信心，干呐出面人来来看啦？啊，无你对嘴白开，是不是？所以是安怎这两个人？他们无法一点来看到这两个人，他们为了什么？他们是怎么样才能够成就？就是因为因无法多谈到后嘛，不管是心断、身断，还是因呢，即咱太多讲的原因，凡是第一件物件，有影响的物件，哦，伊拢无法多谈到解后嘛，因处因到无法多谈到一点。正经的这个情况，哦，正经的这个情况，所以呢，大家讲，哦，如果遵循这些成见，啊，认为家己的是，哦，的信用价是真理，对别人的代志呢，的事我拢只会讲，因咱无破邪哦，只讲，在咱破邪打死啊打那的时阵，咱以前换个，换我那老婆三个孩子。咱若一治一治了后，无法度讲好阿爸的面，直接放伊到西方。即种替天行的时阵吼，伊一定爱来反省。所以后摆咱的心就会各位一定拢比伊较大。哎，越老就会吼，会就叫伊去到流行，甚至去到流行时，好像很不屑。今天就是咱我啊，我63岁啊，我回来是嘛？今天坦白说，他们会很不屑这些哦。但是伊无去甲伊想讲，人这替天行，嘛是有伊有逐个后官，吼，逐个人尊敬的所在，伊毋到我当亲就替天行，受人万民的了解，确实。所以呢，咱甲伊想讲，如果咱若一直要往上爬，需要这个推天推，但是咱环境搁伫世间，你看看，你这条推哪个大呢？请问你这条腿要吊在半空中吗？但是，所以爱安怎踏实，真正是爱踏实，毋是咱还未想到遐的时阵，咱就一直在妄想。咱后壁当已经到遐，有影？在过去修行的时阵，你像观音菩萨跟观音来，伊就是修十二部通嘛吼。那么呢，下面呢，你是修四性地嘛，哦，那么菩萨就是修六道万行嘛，但是伊毋是一世都会当修行，做了这一36岁，伊才开始去咧哈，才开始去咧体悟，过去的人的生命是毋是都已经在做咧？有当时要得爱修过六世啊，
清净的啊，不是一世就会当清净。那么因为咱一世人来，哦，得到上这个哦这个宝，互咱会当上来，咱方便互咱心变成有心。所以只要咱拿起有好好修，以前以前叫做咱无法改叫做上专科。你是修专科的啦，不管你修多一科，是专科的，但是有当时爱修不来些。那么咱这世人的时阵，非常的幸运，咱是综合科，有当安怎好无？只要你知影听好学，你知影听好照这意图，下摆咱的时阵，咱只是自由修、方便修，咱呢会出新别样子的。所以只要若真正有咧想、有咧做，咱未来的成就一定是比因搁较大，因为咱是中拍的，哦，是中拍的，而且先互咱安怎，把咱经验咱来自信，哦，是不是？所以呢，咱老阿妈咧想讲，如果若安尼。真正爱好好的把握最后这几年，最后这几年，哦。那么呢，刚才讲哦，咱的思想哦，会属于啥？不存在时阵，哦，它不是种见解的，咱的诶，这个啥心，心的感情的。那么你以后都会一点，也就是他们，我刚才讲这个回光啦。有当时啊，咱虽然足坚持咱的原则，唔过咱的原则有当时啊是你家己认为，有当时啊是安怎，你家己认为对，别人嘛不一定是认为对啊。所以呢，原则这个原则哦，这是咱不甲咱讲的哦。伊讲保持这个原来的原则，那安尼你就会失去心灵上的自由。一旦失去心灵上的自由，那安尼迄个时阵，当时如如不动，会自信，有分别啊，有妄是无执着啊。啊，那安尼迄个时阵是拢都是众生的众生的自己的过呢，哦，众生的自己的过呢。所以呢，甲咱讲安那讲，思维是极大，极为强大，伊完全会当甲咱掌控咱的执念。所以修行的道路上，最大是最大的障碍，就是咱讲叫咱开始来放下分别执着。哦，那安尼呢，真理之门永远无法度通去敞开，哦，永远无法度敞开。这个李小龙哦，李小龙哦，伊在分析的进程，一部电影叫做《死亡游戏》，哦，叫做《死亡游戏》。那么第一，这个死亡游戏的未来就是去找到迄个百宝箱，啊，迄个百宝箱吼，内底就是一张方块，甲伊写一张写一句话尔，因迄阵就是伊拢讲宝藏宝藏，结果去找到你头包百宝箱的时阵呢，内底内含一句话，一句话呢，也就是咧甲伊讲啥，生是一个等待死亡的过程。生是等待死亡的过程。上面是准备到我们怎样说明？那天昨天新闻，墨西哥是几点特别大地震？如果翻过来看过来，啊，今仔日呢，特别个西西，咱最近我摆看，为什么叫火这么侪？人心真正一片，哦，人心真正一片。香港百万人嘛是出来咧抗议，哦，一世界。拢总是有灾劫的，哦，拢总是有灾劫的，哦，所以呢，啊，就是甲咱讲，咱若是咱来想，我这杯水已经放真久啊，如果我这杯水也就是我保持伊我内底的思想观念，甚至我家己一条条的物件，如果我若要家己倒掉的话，哦，咱电视输啦，咱的。听见嘛，大家有上好的音乐，听要同伊做过，刚做来过，做来过，因为我已经习惯，我已经做满，我都已经
共同物件吼，所以才叫做不二王。安尼尔，叫咱有通用啥，用这个身体处理，因为起心动念，用这个身的存在。啊，若安尼有身的存在，就一定有个道理，安怎？凡夫凡尘，就伫这个众生内底。所以呢，其实讲起来嘛是，若要讲简单嘛无简单，啊若要讲无简单嘛是真正无简单，吼、哦。那么咱大家在过去在讲道理的时阵，咱拢知影，这里边，这里边呢，吼、哦，就是安怎，往向外咧走，叫咱呢安怎？我都很好，咱无啊，时常过去跟咱班上来讲，就是讲，咱若有信心，那是即使是小信仰，只要你有咧告诉，你有咧告诉的时阵来拜，就是人伊告诉，大家拢知影咧拜咱的观音。因咱每一个人本来先天就是含有观音名来，后天都是免疫啊。但是因为都入会不拉生。会会变抗议，一抗议，真有可能有一寡公业，就是走去啥，走去遐精神去啊。所以，如果咱若是每一天来拢有咧破除破除，准做一只会加压，吼、哦，伊我走去遐去会去互囡仔反应，伊会形成一个公业会当公业。所以呢，甲咱讲，你搁修高更高，就是种种以前有欠点，要家己修无完满，吼，要家己修无完满。所以呢，也就是吼，甲咱讲，唯有修，那么这个修又搁是一门很深的学问，吼、哦，一门很深的学问。咱师兄咧讲讲，阿个挂修高，为首先，我先讲先白，师兄咧讲嘛，阿挂。三毒哦，贪嗔痴为代表分，但是呢，咱真正会将好断，将好断，哦，很辛苦，会转得很辛苦，哦，那么呢，贪嗔痴三毒，哦，所以呢
亲吻会当会伤着家己个心，会当是会伤着家己个缘分。吼，咱菩提自性个缘分，所以才甲咱讲啥呢？讲亲吻个心若是生，就亲像啥火烧房顶啊！伊是安怎？把咱过去有所做着个，个即个功德，因为你亲吻个心也个，全部拢烧掉了。甲咱讲一个故事，咱某有一个上司，哦，伊若咧做啥物时阵吼，啊，着有一只跳蚤，哦，拢去甲伊打，哦，啊，伊着足生气个，尾后交即只跳蚤讲好说，我若咧做啥物时阵，你毋茫来，哦，啊，等我我若无咧做啥物时阵。心中若无这个亲吻的心，你就会去烧这个功德啦。